大家好，我是小胖啊，好久没有给大家做这个铁桶双龙功啊，五个大龙龟的比赛了。今天给大家看一场吧。那关大光这边上的是双龙功，再配合着无底化身普陀山的三大辅助开了一把地震。那对战方上的是一个狮驼双魔王，再配合着方寸加化身色的组合开了一把鸟阵，也是大克了关大光地震 10%。 咱们看一下这场比赛谁能拿下啊？关大方双龙宫对面双魔王，哎呦，这狮驼伤害挺高的啊！你别说，这一回合下来，关大方这龙龟血量就一半下去了啊，一半就下去了。对面如果尽快的能将关大方这边的龙龟给他处理干净，法系秒到关大方人身上，估计还是非常恐怖的啊！咱们要看一下对战方两个魔王是先起了牛镜。啊，先起了牛劲，不着急啊，这没问题啊。磨刀不过砍柴工啊，先磨磨刀。关大方龙宫也直接开秒，关大方这两个龙宫也是打蓝龙宫啊，打蓝龙宫。而关大方这三个辅助啊，也是那种不抢速度的一个三辅助，所以他们的抗性啊会稍微高一些啊。地用金莲，一旦关大方三个辅助开始做恢复的情况下啊，对面再想清这些龙龟就稍微有点难了。队长方秦三叠好像有点秒不太动啊，毕竟一个群秒一个秦三叠，但跟你们什么配合呀啊，毕竟有头上有这么一个金身舍利啊。其实关大方法防也不会太差的，虎头山刷灵动无底洞啊，可以来一个精神舍利啊，这种东西其实对于法系来而言啊，太克了啊，真的是太克法系了。破血再来，对面这个打法是想从点的方向给到关大方一些压力啊，但是好像不太行。波澜不惊再保一下，宝宝又卡了一个蛋金，对大方有点赶不动了呀。哎呦，这完全秒不出伤害了，再给你起个纸那就更尴尬了。你看关大方现在这个龙龟啊，有灵动，有法防啊，起了法防了，头上还有精神舍利。你说这个法系秒到这些大龙龟身上是不是略显尴尬啊？拉上防御圈以后，狮驼灵飞过来的伤害也是减少了不少啊。那先有一个龙龟躺在地上，都是鬼魂的，这五个龙龟都是鬼魂的，而且关大方不止一组啊，不止一组这种龙龟，它有很多啊。有很多小伙伴说你摇铃铛把它这些龙龟全摇跑呀啊，首先铃铛大家也都知道啊，不是必中的啊，它是随机的。其次啊，就是哪怕这个龙龟就算是掉了头了，也不是一定能跑掉，也是随机的啊。第一是铃铛的成功率是随机的，第二是掉头要跑的时候是随机的啊。那人家万一掉头回头了呢，对不对？其次啊，还是那句话，关大方不止这一组啊，你费了八七摇铃铛，好不容易摇跑俩，他再给你出俩，你是不是直接头都大掉了啊？估计头都大掉了。那这样的话啊，关大方又有一个龙龟倒地。不过以对面这种青龙龟的效率，有点太慢了啊！当然，对战方这么一个生死菩提毫无作用可言啊，我只能说是毫无作用可言。你面对关大方这两个没什么伤害的龙宫啊，你起个生死菩提啊，除了可以炫耀一下自己的特技，可以说是毫无作用可言啊，真的是毫无作用。那这一波关大方五个龙龟已经是全部躺在地上，人物单位再扛那么两三个回合就一个龙龟要站起来了啊，就慢慢来，不着急。地用金莲，最主要的是对面狮驼和两个魔王，这个速度卡的有点不对啊。关大方三个辅助正好卡在了狮驼和魔王速度中间了啊，狮驼打了一波伤害，关大方恢复过来了啊。魔王再来打的话，面对的还是关大方满血的人物单位，
啊，说白了就是狮驼的伤害好像有点白给的意思。最主要的是关照峰是有罗汉的啊，一旦让关照峰这边盖出罗汉，你别看关照峰没速度啊，罗汉还是可以盖出来的，因为对面的效率点太少啊。精神舍利再来，火陀山开始补灯啊，能补1000多呢，化生死还能群推。化生死再群推又推了2000多，哎，也就关照峰恢复了3000血。火陀山一个灯，化生死的群推，对面秒过来差不多也是3000血左右啊，也是3000血左右。关照峰这俩龙宫打人打不动啊，但是秒宝宝也可以的了啊，秒宝宝还是很不错的。方寸山多封印啊，一定要多封印，让关照峰这边的一个，哎，为什么让关照峰这边的恢复效果打不出来才行啊？不要搞那些花里胡哨什么起个生死菩提啥的，那不骗自己吗？啊，你要跟那些三公团队打啊，整个生死菩提什么的还有点用啊，你跟关照峰这俩龙宫这不跟闹着玩一样啊。加了一把精神舍利，身上又有灵动九天，对面两个魔王又尴尬了，又有点秒不太动的意思了。问题的关键就在于熬着熬着前边的龙龟他就要站起来了呀。实心再控龙宫，对面宝宝也有点吃不住啊，你说这玩意儿，这两个龙龟啊，这两个龙龟虽然伤害不高，真的是轻宝宝也是一把小好手啊。利用精灵再回2000啊，自己再回3000，人界化身一把群推再回2000，就感觉对战王的输出跟不上关照峰的恢复了啊，跟不上了。哎，一个龙龟已经站起来了，再打着打着这五个龙龟就都站起了。对面盖了一把罗汉，实际意义不大啊，关照峰本身伤害就不高。这把罗汉只能说是锦上添花。哎，大哥你不要自动啊，倒是也无所谓，关照峰这边完全稳得住。再群推，再恢复一会儿就满血了，呵呵啊，都看满血了。哎，又三个龙龟站起来了，啊，这才是最搞心态。对战方有驱鬼宝宝，有驱鬼好呀，啊，有驱鬼好，有驱鬼宝宝这游戏就有的玩。但还是那句话，就关照峰这边他是有好几组龙龟啊，不光是这么一组。继续秒一秒，对战方这宝宝能扛几个回合，咱们还不得而知啊。继续解封，看看谁把这个龙盔给补出来啊。哎呦，这一顿秒啊。你看这俩秒食龙宫啊，它是个打蓝经脉，就每一次秒过去对战方都会少蓝的啊。给大家之前看过这个龙宫的一个经脉方式啊，它是点的这个，您的法术额外减少目标50点魔法值啊，虽然不多啊，只有50点，但是你扛不住这俩龙宫一直秒呀啊，它一直给你秒，每一回合开始增加0.2%的法术暴击几率，持续到战斗结束。就是他越打伤害会归越高，说白了这个暴击率越高也就伤害越高嘛。对召唤兽还有一个伤害结果的加成啊，他就是点的这么一个经脉。雷浪穿云没见他用过啊，这
关长峰这点了个雷浪穿云的金麦，从来不用雷浪穿云。其实雷浪穿云这个打蓝的效果还是非常明显的啊，它会让你的蓝量消耗翻倍，尤其是给化征四这种门派啊，给他来这么一个雷浪穿云，给狮驼岭来一个雷浪穿云，那简直无敌了啊！青青菩提开一手。但青青菩提说句实话，对于观战方来说也不是很友好啊，因为它会驱散一些增益状态啊，增益状态也是会驱散的，所以观战方这边增益状态有点多啊，这个被驱散了也有点难受的。青青菩提啊，可以看到观战方普陀山头上的灯就被去掉了啊，观战方普陀山自己的灯被去掉了。现在的问题还是啊，就是对战方打不过来啊，不知道该怎么打。普陀山啊，再把灯补一补。玲珑九天应该刷一刷了。再群推，马上，哎呦，这几乎都全员满血了啊！对战方来一把四海升平。看一下对战方有没有那种杀人力劈之类的东西。哎，观战方龙宫后排龙宫啊，这个小笨龙的头上的灯也被自己给去掉啊，所以说这个技能我感觉有点对自己不够友好，除非是碰上那种多攻队的时候啊，不是多封队的时候啊，就对面封印比较多，观战方开这个技能那是相当的好用啊，他既会驱散增益状态，也会驱散异常状态啊，都会驱散啊。零多九天再刷一把，化生色再群推一口，现在有一个护盾啊，你看这龙龟根本就死不了了。现在你说对面好不容易出个杀力劈，但在这两个龙宫面前啊，也扛不了两个回合。刚才那个驱鬼的力劈啊，还蛮好用的，哎，好像是个驱鬼的壁垒啊。看看对战方还有没有了。那一个是真不够啊，是真不够。秦三爹想干什么？想点观战方无底洞。来，峰回路转，这也是金蝉的一个被动啊。小四海啊，小四海。哎，金青已经回不了多少血了啊，那观战方几乎全员满血了啊，打了十七个回合。对面宝宝没少飞，观战方都快满血了。啊，这个暴击率大家看到了没，暴击率现在上来了。这越往后打这俩龙宫就越厉害，但是又跑了一个。哎，又跑了一个龙龟啊。对面幻虚迷想要强冲一波。找机会啊，对战方再找机会。因为这比赛耗下去对战方赢不了了啊，可能蓝都会有点吃紧。虽然现在啊，龙宫的一个打蓝效果不是很好啊，但只要时间长啊，没有什么是时间处理不掉的。对两方那个高区高飞抓鬼宝宝啊，那这个高连高攻的啊，而且是全力加点的，那伤害肯定不会太差的。最好是能加个战敌辅助一下啊，不然对面要灵元没有用啊，对两方要灵元现在没有用。给这个抓鬼宝宝来特战敌，罗汉继续干啊！俩魔王好尴尬呀！起牛劲，再来一把金青，全员又满血了。哎，这玩了个寂寞啊！力劈不动啊，高连大哥你打宝宝呀，你打人干不动呀，这么想点观战方无底洞呀，这很明显你是干不动的呀啊，你有这高区宝宝你干龙龟呀 啊还说你就是宝宝起了个叫高区宝宝，实际上没有高区啊。切
这个金丝舍利这个效果啊，太恶心了。那第一滴血啊，一滴血是什么鬼？乾坤木卷改下五行，魔王砸出甲了，砸了2700，九霄龙锥，再来九霄龙锥，让对战方多承担9%的法术伤害，多承担9%的法术伤害，对战方好针对观战方这么一个无底洞啊，真的想让他倒地啊，但现在你就没意义啊，关键是你弄不死他，哎呀，这个气人啊，弄不死。连环击已经有点上头了，脸红了脸红了，有点上头，砍他你就给我砍，哎呀，这砍不动，刀断了哎呦，还卡了个大金，再起个纸，队长们心都�碎了这个魔焰滔天砸了3000血，波澜不惊，再保一下，这完全没机会完全没机会。主要是对战方这个针对的有点太明了就一直针对这么一个无底洞。哎，开始炸蓝，玩小套路了，怎么一个炸一个秒呀？这怪战方缺俩宝宝你不补的吗？是不是感觉补没必要呀？对于自己五个人物单位的抗性是极其的自信呗。观战方这个团队说句实话，在同等硬件的条件下同等硬件的条件下确实挺强的赢不赢咱先不论，绝对能耗得住。绝对能耗得下去的。看一下观战王这边龙宫有没有带肃穆星河呀？带个肃穆星河可能效果就更好了。青泽婆、盘龙玉璧，没有带肃穆星河那不带肃穆星河的带个肃穆星河配合着龙害那个经脉那简直爽歪歪那法术暴击杠杠的，满天放烟花。对面还真的搁那无底洞这头铁呀，大哥！哎呦，这个厉害但是你战敌呢？对战方灵宝不用用用吗？用用灵宝呗，不然留着也没有用啊。哎呦，这大龙龟，哎呀，这一顿卡药，对面打到后边已经是打的有点乱了，就在配合方面还是出现了问题，战敌加上，多加他一个呗，就给一个呀，再来他一个呗。感觉一个威力有点不太够整观战方化身四是不够是不够。大象再给化身四吃一口，关键是化身四吃不上，吃了大象了，观战方还有普陀山和无底洞呢这个恢复丝毫没减少。再扔一扔，给宝宝都扔放下，你是真险呀！对面你看就这个魔王自己搁那儿加战敌你其他人也帮帮忙呗你这师徒3.0元留着干什么呀？这魔王3.0元你留着干什么呀？3.0元3.0元，我看你们有没有带战敌应该带了吧？带了呀。就这个魔王用别人都不给用。这个没带，明火炼炉和战神宝典，
这个没带，这个呢，这个带的青石獠牙和这个战神锚点啊，好家伙啊，就方寸带了战敌了啊，其他人都没带，那方寸加呗啊，方寸加，这本身就不是高端 PK 啊，跟大家说，这本身就不是高端 PK， 你想啊，让观察方这种团队啊去要到一些比较强的地厅的话，那不现实啊，遇不到地厅那个玩意儿，尤其是有须弥的地厅，其实很少的啊。只不过咱们平时做一些强强对决呀，还有那些顶尖服务器做的比较多了啊，大家还以为地厅臭大街了啊，然而并没有，那玩意儿真的是不好搞啊，不太好搞的。烂地厅啊，就差一点的地厅，没人愿意打须弥，对不对啊？没人愿意去打一个须弥受爵。好一点的地厅根本就没等流到普通服务器啊，就被豪门收走了。所以说很难啊，很难。再耗一耗，感觉对战方都快崩盘了。哎，又跑一个啊！你就不补宝宝，补他一个呗啊！场上缺个仨了，你都不补。对战方药品还是比较多，但宝宝消耗有点大。对面十九个药，十八个药，十五个药，十九个药，就魔王吃的多啊！对面那个魔王会玩啊，就对战方刚才加战敌的那个魔王会玩。哎呦，这吃不消了呀！真的不打算出个宝宝了吗？啊，你不出宝宝容易出问题啊！化生色该舍身取义了啊！哎，舍身先保一个，破碎再吃一个。哎，这就对了啊，给你换龙龟了。哎，我跟大家说过，这观战方好几组龙龟了啊，他不换龟不换啊，但换出来就容易让对面心态爆炸。啊，你说好不容易啊清走那么几个，他又给你出来了。你说你心态能不能受得了啊？受不了的啊，受不了。观战方其实也挺讲武德的啊，就在飞掉那么多龙龟以后，这么长时间了才补出第一个新的。啊，这把破碎。观察方蓝量还是够的，哎，再给你补。哦，你这心态啊，注意心态。我们区啊，我们区这种龙龟本身就不贵啊，但是这个团队不是我们区啊，我只是拿我们区举个例子，就我们区这种鬼魂龙龟。啊，带个法防，带个高防御，带个敏捷的这种啊，也就3000万左右吧。啊，神佑的，带高级神佑的贵一点，啊，带高级鬼魂的很便宜的。所以说这比较简单啊，搞这种宝宝还是比较简单的。那观战方出俩龙龟就不出了，就再出上一个呗，把五个龙龟给凑满呗。摇头摆尾了，开始瞎玩了啊！看看有没有触发法连，没有。哎，又飞俩。这两个龙宫啊，真的是温水煮青蛙，活活把对面给煮死了，哈，活活把对面给煮死了。嗯，这两个龙龟出来对于对面来说更主要的是一种心理层面的打击吧。就对战方好不容易说把你的龙龟清掉了，而且观战方长时间没换宝宝，如果对面没跟观战方打过
啊，没跟观战鹏遇到过的话，他肯定想啊，这对面可能就这么一波宝宝啊，因为这个时间持续还挺长，观战鹏有个十几回合啊都没换宝宝，都没出新宝宝，但是突然打着打着，对面稍微看见点希望的时候，他突然给你出来俩这么个龙龟，那这个心态可能就有点受不了。观战鹏打的是一个心理学吧，啊，打的是一个心理学，他玩的不是游戏，啊，玩的是心理。哎呦，这个龙龟站起来，场上现在四个。生死菩提也骗自己啊，刚才说过这种特技你面对那种高输出团队还有点用啊，面对观战鹏这种团队纯粹就是在秀啊，纯粹就是在秀特技，没意义啊，把这个法术给反弹过来了啊，无底洞把自己给封了啊，其实这个特技还有点意思的啊，挺有意思的一个特技。哎呦，这大龙龟还要杀人呢，龙龟咬人事件。再来把金青比赛观战鹏拿下了啊，对面不想玩了，无聊，哈哈，他其实药品还很多啊，对面基本没怎么吃药，但实在是受不了啊，实在是受不了，而且对战鹏现在还是有宝宝的，就是他知道自己玩下去也没什么意义了。感谢大家收看我小胖，如果有喜欢我视频请帮点点关注，谢谢大家。大家记得帮传点赞，来一个超级推荐，让更多的小伙伴能看到我的视频啊，又是一个痛苦的人啊。